上集我们说到，这台07年陆地头等舱的发动机和内饰移位的整备过程，经过前面系统严谨、近乎苛刻的翻新施工，这台车已经到了你们最爱看的底盘整备。接下来，诚邀各位大佬一同踏入这令人心情澎湃的激动时刻。首先，通过5种路况路试，掌握车辆驾驶时都存在哪些问题。对底盘异响问题定点定位，所有球头和胶套老化情况进行检测，对4根减震漏油进行评估，所有漏油点进行逐一登记，准备拆解。刹车系统也是使用专业工具，对刹车盘片和刹车油路进行测试。最后就是清洗掉底盘油泥，进行全面系统性的拆解。我们一起沉浸式欣赏下整个施工翻新过程。来，兄弟们啊，咱这个雷克萨斯底盘全弄完毕了啊。那么这个车呢，我们应该趋向一个工匠精神的底盘翻新啊。该换的全把它换掉啊，像弯臂、直臂、胶套的呀，这个拉杆面全部换掉，像排气管子呀，做激光除锈啊。这个底盘件、节保梁、方向机该喷砂喷砂。底盘呢，咱们做一个底盘装甲啊。整体地面这些破东西啊，咱们2、3天时间把它干成跟新的一模一样。咱们看底盘这些配件到底新不新啊？底盘回装。
只有信心，鬥志卻抑止。誰人定我去或留，定我心中的宇宙，只想靠兩手向理想揮手。問對天幾高，心中只比天更高。自信把你的心態活到老。兄弟们，底盘基本翻新完毕，这样的效果帅不帅？下期室内是外观的整备过程，欢迎持续关注。